米娜一如既往地在家园中忙碌着，清晨的阳光照进厨房，温暖而柔和。她整理好了家里的食材，叮嘱着萨迪今天的工作安排，然后带着孩子们一起踏上了进城的路程。她的目标很明确，购置一台新的大冰箱。为什么要再买一台冰箱？孩子们在路上时不时问起这个问题。米娜早有准备，平静地解释道，以前那个二手冰箱放在房东家里，虽然能用，但总有一些小问题。你们知道吧，老旧的电器总是会出现状况，尤其是羊肉和奶制品，存放不当容易变质。他的声音轻柔而坚定，似乎是要通过这次购物给家人带来更好的生活条件。实际上，这台冰箱的购买背后有着一段小小的故事。米娜曾经为了给家里添置一只公羊，手头有些紧张，不得不把冰箱借给邻居，换取一些急需的羊种。而今天，她依然坚信，这样的交换在当时是最合适的选择。虽然曾经的太阳能冰箱只能用小容量存放食物，但他一直没有忘记为家里创造更好的生活条件的目标。与此同时，小哈米德却有些急于在妈妈面前表现。孩子们的成长总是伴随着摔倒和站起来的过程。几个月前，米娜还是要小心扶着他走路，而现在哈米德已经能稳稳地走路了。不过今天他倒车的时候不小心摔了一跤，吓得米娜连忙扶起了他。他牵着他的手，轻声安慰，没事，妈妈就在这里。母子之间的互动透露着浓浓的情感温度。米娜和孩子们在城市的小镇上游走，街道两旁的车水马龙让人感受到一股喧嚣的生气。不同于乡下的宁静，这里总是充满了生活的节奏。尽管路面有些坑坑洼洼，但米娜已经习惯了这样的城市风貌。她知道自己的生活正一点一滴地发生着变化。来到冰箱专卖店，米娜毫不犹豫地提出了自己的要求。她是一个干脆利落的人，从不拖延决策。看中了合适的冰箱后，老板安排了送货上门。米娜笑着离开，心中早已计划好了接下来的购物清单。她让萨米去问一问冰箱底座的价格，顺便锻炼孩子的社交能力。虽然萨米在与陌生人交谈时总显得有些拘谨，但米娜相信他会在这样的实践中逐渐成长，成为一个能够独当一面的成年人。尽管今天的购物任务是为了满足家庭需求，但米娜也没有忘记给孩子们带来一些小小的惊喜。她不仅给哈米德挑选了一个新玩具，还满足了他对零食的渴望。哈米德总是容易因一些小小的诱惑而转变情绪，米娜深知这是成长的一部分。就在这个过程中，米娜与以前认识的司机再度重逢。这座小镇实在是太小了，很多人都彼此熟识。司机是做运输生意的，之前在米娜的农场帮过忙，虽然因为工作繁忙没有常常来，但他们依旧保持着友好的关系。米娜微笑着向司机道谢，将冰箱和其他购物物品一起放上车，准备回家。在回程中，米娜依旧顾及着孩子们的情绪，带着他们去超市挑选一些食材和零食。如今他们住进了新家，米娜的心情变得格外轻松。她觉得既然家里有了足够的空间，生活可以更加舒适和有保障，她也愿意多花点钱，给孩子们一个更好的环境。哈米德挑选了自己最喜欢的橙子，小小的手指伸向橙子，样子可爱的让米娜忍不住笑了。到了水果店，米娜依然保持着她的一贯习惯，挑选一些蘑菇，孩子们则选了他们喜欢的水果。哈米德拿着橙子走到米娜面前，开心地炫耀着，妈妈，你看我拿到了好多。米娜笑着付了钱，
把水果和零食都放进车里，心中不禁想象着接下来冰箱充实的样子。不久，冰箱安装完毕，米娜联系了安装师傅，并告诉他稍后上门。他和司机道别，转身准备继续忙碌。今天虽然是简单的一次购物，但却充满了温馨的细节，不仅是为自己和孩子提供更好的生活条件，也是一次成长与互动的过程。米娜接下来计划修建羊圈，这对她来说是一个新的挑战。她已经联系了皮亚师傅来设计，所有的一切都在他的精心安排中。今天萨迪的任务是粉刷外墙，而这些墙体是由空心砖砌成的，若不处理好，容易受到天气的影响。米娜的生活中总是充满了这样不急不躁的节奏，然而在她的心里，所有的一切都早已规划得井井有条，等待着逐步实现。